Hello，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这个 NFT 项目叫 Superfold Super User Genesis Pass。那它目前呢是价格在0.24个以太，那它总共有1337个是 Free Mint， 那它在7月30号的时候 launch， 然后它在隔天的7月31号其实就蛮多的交易量的，然后一度它的那个价格冲到 0.34 左右，在隔2天的时候它就是开始整理它价格，一些 paper hand 出场之后，今天感觉有一些交易量要把价格冲上来，然后所以还蛮有兴趣来看这个项目。为什么？因为即使你不买这个 NFT Pass， 其实你也可以了解或使用这个网站，因为它其实就是另外一个 Pre-Mint， 它等于是一个新的 Pre-Mint 的竞争者，就是他帮项目在他的网站上举行白名单的抽奖，那当然很多 NFT 的藏家就会到他的网站来参加这些抽奖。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他的网站。它网站其实很简单，它就是它的 dashboard 就是有一些现在在进行抽奖的项目啊，那你就可以看说，哎，你对哪个项目有兴趣？那自己是觉得随便看好了Penguin Nights 随便选一个，它这边就会有这项目的一些基本资讯，比如说网站、Discord、Twitter， 那还有它总有几个 Mint Price 跟 Mint Day 时间这样。然后呢，这边就跟 Pre-Mint 一样，那你就是连接你的 Twitter account， 连接你的 Discord account。那这边比较不一样的就是你可以在它的设定里面呢，放你多个不同的钱包，然后你这个就是可以在这边选择你想要使用的钱包，然后参加抽奖。然后这边就是有一些项目的 detail 和到底在干嘛的。然后它有一个 inbox 这个功能还蛮好，它就是帮你整理你所有参加过的抽奖，然后有哪些还在等待结果，那你赢得哪些，然后你有哪些没有中，然后接下来呢，它也帮你整理了一个你哪一些你需要输入你的钱包地址，然后哪些你已经输入，就等于它是帮你整理的。那当然这是以你是 NFT 收藏家的角度，你可以使用这个网站。当然它跟 Pre-Mint 一样，你是一个 NFT 的项目方，你也可以使用这个 My Project 这边，你可以看到它的白皮书其实有比较多的资讯。那如果你是一个项目方的话，你就可以把你项目的资讯输入在里面，然后你可以决定你的活动是要什么样的活动。比如说你是要一个 whitelist 的抽奖啊，一般 whitelist 抽奖，或是你要送什么 giveaway， 你都可以在这边使用。然后呢，你这边就设你的条件，比如说你要参加这个抽奖，你必须要 follow 哪一个 Twitter account， 你们这边可以自定。好，那它其实跟 Pre-Mint 很像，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些简易的功能呢，你都是免费，你不需要买这个 pass 都可以使用的。那现在来了，就是我们如果买了这个 Super User Genesis Pass，可以得到什么额外的赋能或功能呢？那这边它其实有一张蛮好的表，就是帮你比较，如果你是一个 Genesis Pass 的持有者，跟你不是一个持有者，你们可以使用的服务有什么差别？那先来看，以藏家的角色来看，其实它很多基本的功能，就是参加这些 NFT 项目的抽奖，你都可以使用。那我觉得当然是比较值得或有价值的功能，就跟 Pre-Mint 一样，就是它可以帮你去filter 出来有哪些项目你是有资格参加的，你就可以一件事的就参加了很多不同的，你就可以比较简单的。不要把所有项目都看，就是只看一些你自己有资格可以参加的 raffle， 其实也节省你很多时间。然后呢，另外一个我觉得比较有价值的就是，它有一些抽奖是你拥有这个 pass 才可以参加的抽奖，
还有一个就是一件式的服务，刚刚有讲了一下，就是你可以不用一直重复的重填一些资讯。那我觉得这可能是如果你买这个 pass 以厂家的角色，就是比较比较有价值的功能这样。那如果你是一个项目方呢，你基本的功能就是你如果要在它的网站上举行一个白名单的抽奖，其实它基本的功能都可以。那如果你要使用比较进阶的服务，你就需要这个 Genesis Pass。那进阶的服务，比方说有什么？其实有蛮多的。好，比如说呢，你这个抽奖呢，你必须有一个条件是，我必须拥有某一些 NFT， 你才能够抽奖的话，那这是比较复杂的条件，你可能就要买这个 Genesis Pass。那比如说你要 follow 多个不同的 Twitter account， 你可能就要买这个服务。那比如说你可能要求这个参加抽奖的人里面的钱包要有多少钱，那你可能就要买这个服务。那其实细项很多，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来看一下。好，那其实我们大概介绍了这网站是干什么的，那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它真的跟 Premint 非常非常的相似，所以我们现在就要来比较它跟 Premint 的差别。那第一个当然是看价格嘛，那 Premint 现在是 0.7 个以太，那它之前一度是涨到2个 ETH， 那现在是 0.69。以价格来说，当然 Premint 比较高， Superfold 比较低，但是要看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就是 Premint 它总共有1万个这样的 pass， 然后 Superfold 它有1337，所以1337这个数量其实是一个蛮容易价格会被炒作上去的数量。然后第二个要比较的是，因为我们大家身为藏家，我们一定是要选哪一个项目或哪一个 website 上的NFT 项目比较多，所以我可以得到的经济效益比较大。那像 Premint 呢，它目前在上面的 NFT 项目有2370个，那在 Superfold 上面呢，它目前项目只有118个。所以说，其实我到 Premint 来，我还是可以接触到比较多的项目。所以你如果纯粹就是要就它的 utility 来讲，它的赋能来讲，其实 Premint 的功能是比较，就是你可以得到的 benefit 比较大。但是我觉得要以 Pass 这个价格它到底有没有涨幅的空间的话，我觉得 Super User Genesis Pass 是有很大的涨幅空间。为什么？因为你如果是 Premint， 你身为一个项目方的话，你要让你的项目在 Premint 上可以让大家抽奖，你必须去买一个它叫 Premint， 一个叫 Creator 的 Pass。 那这个 Pass 一个 ETH。那我们刚刚说，你如果是项目方，你要在 Superfold 上 launch 你的抽奖的话，其实你如果买它的 Genesis Pass， 你就等于解锁几乎所有你可以想到跟 Premint 一样的功能。所以以一个项目方来讲，今天我要花1个 ETH 在 Premint 上面 launch 我的抽奖呢，还是我现在要花0.23个 ETH0.24不好意思0.24个 ETH 买这个 pass 在Superfold 上办抽奖。我觉得是某些项目会考量，钱是某些项目会考量的一个点。好，那当然他还会考量说，那 Superfold 的 traffic 不够多，但我觉得有一些项目会因为这个价格的原因渐渐转移到 Superfold， 所以我觉得它未来其实它的 project 数量即使现在才118，但我觉得还是蛮有潜力往上走的。那第二个要讲到的点呢，就是其实这也是一体两面，就是我刚刚说虽然Premint 它
如果你是一个项目方，你在上面 launch， 你要花1个 ETH 来买这个 Creator Pass， 但是 Superfold 你只要 0.24， 那所以当 Superfold 这 Pass 价格涨到快接近1个 ETH 的时候，其实你就很自然的你也不会选择 Superfold 上面 launch， 你会选择 Pre-Mint， 所以这样子来讲，其实 Superfold 它 Genesis Pass 感觉它的价格是有一个天花板在那边的，因为它现在跟 Pre-Mint 比起来还是非常的小。这样好，那介绍了这个项目有可能会涨的原因和它可能价格的一个 potential 一个潜在的天花板之后呢，我们来讲一下它其实呢之后再过，我记得他是讲说mint 完之后1个礼拜他会reveal， 他会开图，他开图开什么？他开图呢，就是里面这1337个 pass 里面会有50个 pass，它会变成 Gold Pass， 大概是3.7% 的机会。那 Gold Pass 呢，它有什么好处？ Gold Pass 呢，它第一个好处这边写的就是它之后这个 Superfold 它可能会有自己的 PFP collection， 那如果你是这个 Gold Pass 的 holder 的话，你就可以有免费的 mint 的机会。然后呢，之后它可能在未来的时候会有一个 token plan， 那他就会说有一个 extra boost， 就是有可以得到多的 token 吗？但我相信这些都还是在计划当中，并没有目前没有很确切的东西出来这样。那最后今天比较长一点，再看一下这个 team， 就是这个团队。这个团队呢其实是10名的团队，那总共他说有5个主要的 member， 他有3个工程师、1个设计师跟1个 community manager。其实你我也不多说他们的背景啦，因为其实都在上面也可以找得到，但你可以看到他们可能是 Zombie 的支持者啊，他们好像是新加坡的团队，然后之前都有做 PM 的经验，所以可能对产品也都有一定的了解，然后也是有很多年的工程背景，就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来看一下他的这些 founder 他的一些资讯，这样来做决定。所以总结呢，我觉得这是一个对于大家就是对于 NFT 爱好者或是藏家来说，我觉得还蛮实用的一个网站，就是除了每天逛 Pre-Mint 之外，你也可以来这边找寻新的 Raffle 抽奖的机会。所以即使你不买这个 Pass， 我也蛮鼓励你来这边看一看的。那如果你决定买这个 Pass， 我觉得它是有 potential， 但是你也要小心它的天花板，它还是会被跟 Pre-Mint 做比较。然后呢，如果你是一个 NFT 项目的话，你又没有很多的钱可以来 launch 你的项目的话，也许 Superfold 也是一个你蛮好的选择。好，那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呢。有什么 comment 再欢迎大家赶快来留言讨论咯，拜拜。